宁波人会将乌狼响与五花肉一起烹制出何种美味？乌狼响就有点像那种鲜味的引擎一样。对，宁波人做春卷，野生荠菜为何成为主角？把里面的味道封住了。炒年糕的梭子蟹为什么要用面粉包裹？把它的糕裹在里面。味道调查员带您探寻古城宁波独特的春节美味。春节，中国人最重要的节日之一。新年好！无论是游子归乡，还是坚守岗位奉献，9年都没有回家过过年。是的，勤劳善良的人们总是会用一道道美食来表达对生活的感激。宁波地处我国海岸线中段，长江三角洲南翼，优越的地理环境也造就了独特的饮食文化。在这个被奉为东海明珠的历史名城，我们又能寻找到哪些别致的年味呢？真的很鲜很鲜，我现在整个口腔都是回味。当干柴的乌狼响与五花肉一起烹制，会激发出何种美味？猪肉就吸收了乌狼响那个鲜味，我觉得乌狼响就有点像那种鲜味的引擎一样。对。宁波人做春卷，野生荠菜为何成为主角？真的是很清香又酥脆，春天的味道。烹制寓意美好的梭子蟹炒年糕，为何要将梭子蟹裹上面粉来炸？保存它的肉质鲜嫩跟鲜味。味道调查马上开始。海洋孕育着众多的生命，也丰富着人们的味蕾。依海而生的人们，享用自然馈赠的同时，也用智慧创造出一道道传奇美味。味道调查员执心来到了位于东海之滨的宁波，在这座依山傍海、资源丰富的历史名城里，到底传承着怎样的年味呢？我们找到了美食作家柴龙担任向导。柴老师来到宁波肯定要吃小海鲜了。对，海鲜像海鳗、带鱼、乌贼，还有活皮虾，你看这个小黄鱼多新鲜啊。那我们今天要吃什么？今天呢并不是用这些海鲜新鲜海鲜做的，而是用干货做的两道宁波春节期间啊可以吃的菜。用干货做的？对。那是什么菜啊？您去了就知道。还卖个关子。在柴龙的介绍下，味道调查员执心前往象山，找到了编剧周涵。平日生活在城市里的周涵，每逢春节必要回到象山与家人一同过年，家乡的独特美味更是他割舍不下的乡愁。今天他要给我们露一手。周老师，咱们今天做什么菜啊？我们今天做这个乌狼香泡肉。这个吗？可以。对，你可以拿起来看一下。这个可能我们叫它乌狼香，它更熟悉的一个名字就是河豚。这是河豚、啊、对，河豚鱼晒干以后就是这个样子。它因为长得黑，所以叫它乌狼、乌就是黑嘛。哦。对，乌狼响，就是被晒干的那个鱼就是响鱼响。对、哦、是这样。咱们这边晒干的鱼都叫响。对，晒干的鱼都叫响、哦、对。那河豚不是有毒吗？这个处理河豚鱼是要专业的学习过的那个师傅，他会处理好。也有家里人，就是家里是渔民的，晒好了会给我们亲戚送一点来，然后我们就可以来尝尝。其实这个对，其实深受大家喜欢的一道菜。对对对。新鲜的河豚用特制的弯刀从尾部慢慢剖开，去掉有毒的内脏和血块，反复清洗。
宰杀时要尽量保持河豚完整的形状。随后清水中加入海盐，把切割好的河豚置入其中，稍稍浸泡，洗净残留的血污，然后挂在阴凉处风干。在经过烈日的暴晒、海风的吹拂，直至肉质鲜嫩的河豚变得硬邦邦，乌郎响才算制作完成。我们做的话，必须要把河豚鱼干放在水里面泡发一下。这是泡过的。对，给它切开来。好，把这个放到，来切一下肉。咱这个选的是要五花肉吗？对，选五花肉，因为鱼脚很干，需要油给它激发一下。切好的五花肉冷水下锅，焯掉血水，洗净后备用。先把这个肉煸一下，把肉里的油煸出来。你看这个基本上有点泛黄了，有点出焦了，有点。现在这个把它放进去。锅内的高温令猪肉的油脂渐渐溢出，而被油脂包裹后的乌郎响焕发出新的生机，瞬间释放出属于河豚的鲜美。就你能闻到那个响的味道，那海风的味道。对对对对，海风的味道。再加一点料酒去一下腥，然后加一些酱油、白糖，越来越香。对，好，我们加点热水。为什么一定要用热水啊？食材本身在锅里面是很高温的状态，你如果加了冷水的话，它外面会紧缩，然后又收缩了。对，那个味道又被打进去了，对，不利于它最后的释放。嗯，咱现在开始靠了是吧？对对对对。那靠得多长时间呢？最起码要靠40-50分钟吧。这么长时间？嗯，对对。靠是宁波永邦菜的独特技法，也是这道乌郎响靠肉的精华所在。经过高温与时间的洗礼，乌郎响与五花肉的风味互相融合，再加入些许葱花点缀，独特的美味便完成了。它这个汁基本上都收好了，完全没有了。刚我们倒了一碗水。对，而且这个鱼的胶质都会出来。哦，是哦。我们这边的烤的基本上，人家说浓油赤酱要加点什么，对对对，但是我酱油加的不是特别多，它保持着原来的那个风味。你可以再尝尝。好，先尝一下我们的乌郎响。对，尝一个这块吧，是吧？对，这块是肚子这边的。哎，真的没有那么干了。没有那么干了，对。真的很松软那个肉。对，你可以尝尝它这个五花肉。它也跟乌郎响那个味道混在一块儿。对，猪肉就吸收了乌郎响那个鲜味。对，我觉得乌郎响就有点像那种鲜味的引擎一样，越嚼越香，越嚼越香。这个蒸一蒸会更好吃哦。啊，太好吃了，真的是乌郎响，就一种让人想念的味道。简单易做的乌郎响靠肉，却饱含着宁波人对于食材的独特理解，海的咸鲜与肉的质朴完美相融。做完乌郎响靠肉后，在周涵的带领下，我们来到附近的竹林里挖冬笋。咱就到这儿来挖竹笋啊！你看一下，我们看一下，找找。接下来他又会给我们烹制什么样的美味呢？无论在旧时还是现在，宁波人在春节期间大年三十的年夜饭里，总要上一道油炸荠菜春卷。荠菜春卷是宁波人心心念念的老味道，与其他地方不同的是，宁波的春卷是由荠菜搭配冬笋再佐以香干组成的全素春卷。春节期间，肉蛋鱼鸭油腻甚重，一盘全素的春卷不仅饱含着野菜的清新，更是带来了春天的味道。周老师，咱们怎么知道冬笋长哪呀？咱们得看上边竹子的那个竹杈，最底下的那个竹杈的哪个方向，然后对下来。你看这个竹杈是什么方向，它就是在什么方向。对，这儿就是一个底下就是应该有一个笋了，它的土会有一个蓬松裂开拱起的一个状态。这还是我第一次挖冬笋。冬笋素有金衣白玉、书中一绝的美誉，年终岁末正是吃冬笋的好时节。立冬前后，毛竹的竹边侧芽发育成了笋芽，也就是冬笋。
因尚未出土，笋质幼嫩且风味独特，是宁波人珍爱的食材。好像有两颗，对，好像有两颗，这儿也有一颗。啊，好了，还有一颗。哎，可以拿起来看看。这个刚刚出土的就特别。冬笋收获满满后，就要去找今天的主角荠菜了。每逢春节前后，荠菜都会带着春天的讯息如约而至。得要低下来看，因为它长在地上。哦，这就是一个荠菜。这就是。然后我们宁波人喜欢就是把这个荠菜拿过来清洗干净，可以炒年糕。嗯，荠菜春卷。对，可以包春卷，就特别喜欢吃。而且它这个是有点清热解毒的，然后就吃起来特别清口，特别香。那这株好大哦。采集好最鲜嫩的山珍与野菜，压轴的包春卷便要开始了。我们终于找齐我们的食材了，开始包春卷了。我发现这边包春卷是普遍都是这些馅料啊。对，就是笋、香干和我们的荠菜，就是这三种搭配。对，然后加一点点盐和糖，其实就可以了。个头小巧的冬笋，剥掉笋皮，削掉笋根。只剩下了小小的鲜嫩笋尖，笋尖冷水下锅，加入少许盐，彻底逼出冬笋的苦涩。热水中加入少许油、盐，只将荠菜简单的焯水。三种食材在快速搅拌的过程中互相融合，既有冬笋的清脆，又不失香干的软嫩，再由荠菜把控着主味，完美的搭配就此形成。就拿一个皮子放在这边，这是米皮哦。对，是米皮，放一勺在这儿，裹起来，然后这两边给它折一下，再继续卷。您看包的手法是差不多，但是你看我的就是比较丰腴一点的。丰腴丰腴丰腴。其实春卷还是要细长一点的好看。米白色的春卷皮在高温的作用下慢慢变至金黄，仔细观察，荠菜的翠绿微微映出，甚是可爱。咬上一口，荠菜的清香、香干的软嫩、冬笋的鲜脆同时在口中绽放，美得人忘却了话语，只剩下细细感受口中自然的滋味。嗯，什么味道？荠菜很清香，就那种野菜那种香味。对，野菜那种香味。对，冬笋它是比较脆甜的，口感就很好，搭配那个豆腐干非常绵密的那种，真的是很清香又酥脆，春天的味道。随着更多的家乡味道一一上桌，周涵一家早已围坐起来，推杯换盏间唇柱相依。人们在共享美味之时，也寄托着自己对生活的感恩与期盼，亲情在食物中流转，美好的寓意也由传统的味道来寄托。这年才是以血缘感情为纽带的中国人表达情感的最好方式。离开周涵家后，美食向导柴龙给我们介绍了一个特别的地方。柴老师，我想问一下，宁波是一个海滨城市，那它跟别的海滨城市有什么不一样？宁波有一个标语叫做收藏古今，港通天下。宁波舟山港的它不是人工挖的，不像苏伊士运河，而且它常年不结冰不结冻的一个天然良港。宁波舟山港位于长江三角洲和东部沿海要冲，是长江三角洲综合运输网的重要节点，是中国对外开放的一类口岸。春节期间，宁波舟山港仍然是一片日夜不停的繁忙景象。各个港口可以互调吗？宁波港的引航员只能迎宁波港的船。潘国华是宁波舟山港的一名引航员，从业30年来，执行了近8000次引航任务。这条是我们的引航艇，这条船带您去到那个就要引航的那条船的旁边。对的。今天我们将要跟随潘国华一起，在引航艇上同船员们一起过个春节，体验下艇上的年味。引航是指在相应港口、运河内，由了解当地水文的专业人员登上船舶，给出航行指导，直至目的地。按照国际惯例，所有外轮进入一个国家的港口，必须由本国的引航员
领进港口。经验丰富的引航员是船舶与港口安全的重要保障。厨房在这儿。哦，对呀，哦，今天菜不错不错。我看到有年糕了，咱们过年必吃的。这是我们宁波的特产年糕。年糕是宁波人春节必备的美食之一，浸泡一夜的米在石磨的研磨下变得如牛奶般纯白，再把粘稠的米浆装入布袋里挤压，制成米粉后蒸熟。倒进倒臼里反复搡，最后搓成条，年糕便做成了。我们宁波人说做年糕不说做，有个专有动词叫做搡，提手旁一个桑树的桑。宁波的年糕经过一次次的搡，成就了世代相传的一个味道。发掘于宁波的河姆渡文化表明，稻米的种植已有大约7000年的历史。宁波人对于米制品的喜爱早已深入血液，船员们也用一道荠菜炒年糕寄托着对新春的期盼。就是咱们那个引航船上的这个厨房非常的小，估计也就4平米左右，就每一份工作都是平凡又伟大的，都很不容易。在近2个小时的航行中，船员们在狭小的厨房内准备着简单却有特色的宁波美味。熟了。很多个春节，引航艇上的船员们都是像现在这样坚守在各自的岗位上，为日夜不停运转的繁忙港口默默奉献着自己的热忱与力量。哦，年糕，年年糕，新年快乐，新年好。一顿简单又特殊的团圆饭后，引航艇驶到了外籍矿船前。啊，这就是您要爬的那个软梯了。这就是软梯，那个叫硬梯。所以您就是通过这2个梯子，然后从这个引航艇爬到那个货轮去，这是您的通道。对的，这是我们引航员登离冷窗时就是。碰到新年快乐。潘国华登上了外籍矿船，再次执行引航任务。接下来，味道调查员准备前往宁波舟山港、梅山港区，继续我们的味道调查。我现在回到了宁波舟山港、梅山港区的集装箱码头。在我背后就是正在作业的桥吊，他们在装卸集装箱，有可能您买的年货此时此刻就在里面，通过宁波舟山港运送到您的身边。那宁波舟山港呢，是全球唯一一个年货物吞吐量突破11亿吨的超级大港，并且连续11年位居世界第一。从一个小小的河埠码头发展到超级大港，这些成就和建设都离不开每一个工作人员的辛苦作业。此时此刻正是阖家团圆的时候，但是他们依然坚守在工作岗位上，并且几乎全年无休。那现在呢，我就要上到我们的桥吊驾驶室，我们一起来看看他们新年是怎么度过的，还有他们的工作状态。桥吊作业也是港口海运中重要的一环，无论是装船还是卸货，一个个庞大的集装箱都需要桥吊司机在40米的高空作业，而春节更是他们一年中最忙碌的时候。在得到相关管理部门的许可后，味道调查员进入了桥吊驾驶室。吴师傅，过年好。哎，过年好。
今年回家过年吗？我们不回家的。过年对我们这种一线员工来说，其实就是很平常的日子。因为外人都是没有过年这一说，所以说我们也是不休息的。连续几年了？我在码头已经工作了9年了。所以9年都没有回家过年？是的。那真是太不容易了。我现在就是在咱们吴师傅的这个驾驶室，很小，不到4平米，然后下面是玻璃，就透过下面看那个集装箱。啊，是的，我们司机通常就是靠我们眼睛去通过这个玻璃去看下面码头面的一些状况，然后通过两个手柄去控制这个吊具的一个摆幅，然后抓掉每一吊箱子。真的就是凭经验，我在哪里刚好放下去。是的，因为都通过肉眼去判断的，这个高度的话还是要一定的经验的。那我现在也不打扰吴师傅工作了，现在就到食堂去看一下厨师给他们准备的新年团圆饭怎么样。那吴师傅，咱们晚上见。好，晚上见。春节期间，整个宁波舟山港口繁忙如故，食堂的主厨柯军也同样坚守在岗位上，他要为春节期间在港口辛苦工作的工友们准备一些宁波独特的年味饭。现在呢，已经来到了宁波舟山港的后厨了，大伙儿正在忙碌准备新年团圆饭。在我旁边呢，就这一次的主厨柯师傅。大家新年好。咱们今天得给多少员工准备这个年夜饭呀？今年的员工可能比较多，有450个左右。450个，那应该准备好多好多菜吧？10来个系列吧。10几个菜？哎，对对。考虑到南北双方口味不同嘛。哦，就咱们这的员工是来自五湖四海的。对的。那就准备了南北菜系不同了。是的，是的。除了精心准备的南北风味，柯军还特别准备了宁波必吃的年味。兴风慢响是老宁波人儿时的共同记忆，是宁波人在过年期间必须的一种食材。每年腊月是宁波地区捕捞海鳗的旺季，恰巧此时又是西北风季节，宁波人把春节前后晾制的鳗鱼干叫做兴风慢响。光听兴风慢响这4个字，你真的是完全想不到这是什么菜。是的，以前是因为没有冰箱，在渔船上先进行加工腌制，然后海风吃来的风干，蒸起来油而不腻，也是咱们这边宁波人非常爱吃的年味。年味啊，这个兴风慢响切得比较大，我们改造一下，便于入味，我们可以抓盆来蒸了。直接蒸吗？是的，撒点葱姜水，放点葱，然后放点料酒，料酒去腥的，哎，就可以了。烧笼，真的是很简单方便的一道家常菜了。基本上是每个人都会做的，12分钟到15分钟，我们就可以拿出来了。宁波有句老话：“兴风满响，味胜鸡。”处理好的鳗鱼经过海盐的腌制，挂在阴凉通风处，经过冬日底西北风的吹拂，约1周的时间，鳗鱼响便制作成了。这是我们的兴风鳗响呢，热气腾腾的，看着就很有食欲，油亮油亮的。那要不你试一下？好，尝一下，闻着就很香。真的很鲜很鲜，我现在整个口腔都是回味，就它完全没有破坏鳗鱼没有风干之前那种很嫩很肥美的那种口感，它非常的柔软，真的太香了。梭子蟹，东海特产，宁波本地人好吃生蟹，一道红膏呛蟹更是舍不下的美味。而柯师傅为了照顾来自五湖四海职工的不同口味，特意准备了宁波另一道经典的年味。梭子蟹炒年糕也是我们宁波传统的年味菜之一。年糕带有一种年年有余、步步高升的意思。咱们宁波的年糕也可以说是很有名的水墨年糕。是的，是的。您看，东海肥美的梭子蟹，还有宁波非常有名的水墨年糕，到底会碰撞出什么样的味道？那我们就试一下吧。梭子蟹先要炸一下，需要拍粉。来，我帮你一起。
就这样拍一下粉。哇，把它的那个膏裹在里面。是的，保存它的里面的肉质鲜嫩跟鲜味。包裹着面粉的螃蟹在油锅中瞬间变色，青灰色的蟹壳在高温的作用下变得通红。面粉与蟹壳保护着洁白鲜嫩的蟹肉，牢牢锁住了梭子蟹的鲜美。油炸片刻后，将螃蟹一一捞出，加入葱姜配菜后爆炒，再加入适量清水，把梭子蟹的蟹味煮出来。刚把它裹在里面，先让它又煮在汤汁里面，然后让年糕全部吸收。来放年糕了，可以放年糕了。年糕在锅中尽情地吸收着螃蟹的鲜美，这道宁波人春节必吃的美味之一与梭子蟹完美结合。梭子蟹炒年糕虽简单容易，却是宁波人春节期间必不可少的美味之一。柯师傅正是用这样一道宁波年味，表达着对港口春节期间坚持工作的人们的深深敬意。蟹是红的，年糕是白色的，还有点绿叶的点缀。是的。满满的一口肉，真的是太嫩了。所以说这也是我们特意的为宁波舟山港员工特意准备的一道年味菜之一呢。我再来尝尝年糕，我非常爱吃年糕啊，汤圆呢、啊。年糕也很鲜，因为它本来的味道就是清淡的米香，但是它吸收了那个梭子蟹的鲜味，太好吃了。晚餐的时间越来越近了，食堂的后厨也愈加忙碌起来。坚守一线的港口职工陆陆续续地来到食堂，大家齐聚一堂，借着食堂精心准备的这顿特殊的年夜饭，感受着新年的味道，一解乡愁的滋味。这是一顿特殊的年夜饭，因为大家彼此团聚在一起的不是家人，但是却胜似家人，因为他们365天都天天在一起作战。在我身边的呢，就是宁波舟山港的工作人员，现在正是他们吃新年团圆饭的时候。虽然只是这个简单的三荤一素，但是我相信有了咱们后厨的厨师们的用心，也足够让他们感觉到家的味道。来，让我们饮汤带酒，新年快乐。宁波城里早已是万家灯火，人们在团聚之时共话着新春的祝福。虽然我们的宁波年味之旅即将结束，但在这座现代化与历史交融的城市里，人们追求美好生活的精神信念一直在延续。周涵格外珍惜与家人相聚的时光，他要利用这样的时刻跟家人再多学几道菜，来年做给城里的亲朋好友吃。无论是引航员潘国华、桥吊司机吴启飞，还是在厨房里为港口职工烹制年夜饭的柯军，宁波舟山港的职工们依然坚守岗位，用辛勤的汗水献礼新年的到来。事实上，在春节这个合家团圆的时刻，无数的中国人也是如此，在对故土和亲人的眷恋与工作岗位的需要之间，义无反顾地选择了坚守和奉献。每一份工作都是平凡而伟大的，无数的中华儿女正像宁波舟山港的职工一样，努力工作，建设可爱的家园。